Many high school students in Tanzania's commercial capital Dar es Salaam have expressed their love for the Chinese language and culture. 我是学生在 Benjamin 学校，我是汉语学生。我的爱好是说汉语。你好，我叫 Joseph， 我是坦桑尼亚人，我叫在达雷西萨拉姆，我13岁，我喜欢学习汉语。大家好，我叫艾诗，我来自本杰明中学。我很喜欢我的中文名字，因为在中国的传统文化中，诗有很重要的位置。小小的我有一个大大的梦想，我想做一名医生，但是坦桑尼亚没有太多医学院，所以在未来，我想做中国学习先进的科学技术，这样就可以帮助更多的人。中国是坦桑尼亚的好朋友、好兄弟，一直以来给我们的国家提供了很多的帮助和支持。中国是坦桑尼亚好的朋友，我很喜欢坦桑尼亚，也很喜欢中国。谢谢你们。